小姐，都是我的错，我应该一直待在姑爷身边的。我知道了，姐，用不用我下山？不用了。原本打算过一段时间便放他离去，但这些日子以来，却是他不经意间扛起了这个家。反正这辈子都是要成亲的，可终究是没有这个可能了。记得等会进去之后，不要叫我王爷，称呼我为李兄就行。对了，还不知道兄台姓名。加思聪。哦，兄台也叫思聪，真是缘分啊，我小名也叫思聪。嗯，哟，这不是李公子吗？您可是有许多日子没来了。多余的话就别说了，醉墨姑娘呢？赶快把她叫出来。李公子您是知道的，醉墨是我们这里的头牌金官人，见不见客他自己说了算，我也不好强求。哦，不过醉墨的节目马上就要开始了，不如等他的节目结束之后我再去问问他。算了算了，本来也只是让他唱首曲子助兴而已，既然他一会就要上场，倒是省了这些麻烦。两位公子随我去雅间吧，醉墨马上就过来。别紧张，放轻松点，咱们就是来听曲的。仙女弄巧飞行船，银海迢迢虽然世子在这个世界同样存在，但却也只是形式相同。原先世界诸如李白、杜甫、苏轼、刘永这样的大文豪却是不存在的。这女子所唱的正是乔仙乔，莫非她跟我一样也是穿越到这个世界来的吗？啊，你也是从地球穿越过来的吗？登徒子快放开我。难道我猜错了？刚才那首《鹊桥仙》你是从何处得知的？这首词在一个月之前就已经人尽皆知，据传是写在齐天灯上一个叫做虾人的才子所作。一个月前应该是小环的那只齐天灯吧。哎，害我高兴一场。喂，思聪兄，等等我。那书生当真是个怪人。掌柜的，把你们这里最烈的给我拿出来。公子，我们这里最烈的金台的一般人。少废话，怕我付不起银子吗？好嘞，公子稍等，我马上就来。那醉墨姑娘便是长得再美，也不过是一个清官人而已。思聪兄是有本事的人，何必执着一个清官人？你不懂。没想到你的如此之差，居然还大言不惭要。你不也一样？公子醒了。这是在哪？公子，这是王爷吩咐奴婢为公子准备的谢礼，还请公子收下。谢礼？什么玩意？替我谢谢王爷。刚才王爷还特意嘱咐过我，若是对方执意不收，一定要说服他收下。可这位公子看起来却似乎不是这样，不是说读书人都是金钱如粪土吗？小环，这是昨天卖冰糖葫芦的钱，你拿回去收好。这主意是姑爷出的，糖霜也是姑爷买的，我们只是出了几把力气，这些钱拿在手里也不踏实，你还是收好啊。小环怎么哭了？谁惹你了？嗯，说是谁欺负你了？姑爷帮你出气。小环怎么了？姑爷，你昨天晚上去哪里了？昨天晚上在城里迷路了，四处也没找到你们，于是在客栈住了一晚，天亮才回来。把这个拿回去，放在我的柜子里面。姑爷，你昨夜到底去干什么了？昨晚迷路的时候在路上捡的。如意，何事？我想习武。习武？为什么？就只是单纯的想习武而已，从小就仰慕习武之人，却一直没有习武的机会。不行。为什么？你资质太差。要不我们打个赌如何？不赌。如果我输了给你50两银子，如果你输了必须教我习武。你放心，我不会让你吟诗作画，更不会让你做其他为难的事情。你只需要猜一猜，当我松手的时候，这两块石头哪一块先落地。若是你猜对了，那便算我输50两银子，双手奉上。如果你猜错了，就必须履行诺言教我习武。怎么，敢赌吗？有何不敢，开始吧。我猜你左手的石头先落地。看好了。这怎么可能？这不可能，你一定是使诈了。就知道你会这么说，不信你自己试试。
为什么会是这样？愿赌服输，现在可以教我习武了吧？为什么两块石头会同时落地？你可以理解为石头下落的速度和石头的重量没有什么关系，无论两块石头的重量相差多么大，从同样的高度落下，它们总会同时落在地上。你也是只知其一不知其二吧？你知道后山的河水流向哪里吗？废话，当然是流向山下了。为什么河水总是从山上流向山下，而不是从山下流上来呢？因为水本来就是从高处流向低处，这需要什么理由吗？树上的叶子为什么总是会落在地上，而不是飞向天空？为什么水中可以看到自己的影子？雨后彩虹的颜色从外面到里面为什么总是赤橙黄绿青蓝紫？闭嘴。即便是很小的事情之中也隐藏有大学问，而这个世界上也并不是任何问题都有解释的。我教你习武，你给我闭嘴。哦吼！你会不会降龙十八掌？什么降龙十八掌？天下第一刚猛的掌法，出招时有龙吟之声，掌法之妙，天下无双。没听说过。六脉神剑呢？将真气尽数聚于指尖，隔空激发出去，尽可点敌人穴道，远可用尽气伤人，乃是天下顶尖精妙剑法。没听说啊？凌波微步听说过吗？练成之后身轻如燕，可飞檐走壁，踏水而行。这个也没有听说过，那太极总该听说过吧？以弱胜强，以柔克刚，刚柔相济，借力打力，四两拨千斤。你所说的这些绝妙功夫，我从未听说过。江湖中有人练成降龙十八掌、六脉神剑、太极拳法，照你所说，这些绝顶武功就算是习得一门，也足以称霸武林。但江湖之中，并无一人能够做到你所言任何一点。其他暂且不说，单说那真气外放，纵使是宗师高手，也断然没有可能做到这一点。这些都没有啊！这些武学，你都是从哪里听来的？这件事说来话长。暂且说来听听。相传在前朝末年，江湖之中有五位绝顶高手，为了争夺天下第一武学奇书九阴真经，约战于华山之巅。那一战激斗了七天七夜，直打的日月无光，天地失色。秋日的暖阳之下，夏人懒散地斜倚在石凳上，一个名为射雕英雄传的故事经过改头换面重置背景之后，第一次地出现在这个世界上。随着他的娓娓道来，柳如意不由自主地陷入了那些精彩绝伦的故事之中。我怎么感觉我能去说书赚钱呢？不知不觉又多了一个谋生的手段，我真是天才。今天就先说到这里，你什么时候教我武功？这件事过几日再说吧。啊！怎么这么多蚊子？要是有一瓶六神花露水就好了啊。对了，没有现成的，我可以自己做啊。怎么又被你家婆姨揍了？那就是糖葫芦生意出问题了。怎么，是不是街上已经有很多人仿制了我们的冰糖葫芦了？姑爷怎么知道？不要脸的家伙，这主意明明是姑爷想出来的，他们凭什么也卖糖葫芦？这些都是柳氏直系的人，起初他们很看不起冰糖葫芦，但后来看到他们几家的生活过得越来越富足，所有人才意识到怕真是一个挣钱的活计，没几天就纷纷效仿老方，也开始卖起了冰糖葫芦。恐怕效仿的不只是他们吧。从前几天开始，街上卖糖葫芦的人忽然多了起来。原先我们不到一个时辰就能卖光所有的冰糖葫芦，今天吆喝了一整天，还剩下一半没有卖出去。老方啊，我说过多少遍了，做事情呢，不能蛮干，要动脑子，你这样一辈子也别想买大宅子。过来，接下来你们要这么做。哦，俺觉得姑爷也不是一个好东西。接下来的几天里，老方用低价把庆安府城的山楂果子都买走了，这样一来，效仿冰糖葫芦的摊贩就没有山楂果子制作了。这样的情况并没有持续多久，两天后，老方把所有的山楂果子高价卖了出去。众人一边在心里面骂着那几个长相憨厚、先是囤货、再趁机提高山楂果子价格的汉子，却也只能咬牙购买。毕竟，这已经是城里唯一一处售卖山楂的地方了。也正是在这个时候，城内忽然出现了一种新式的冰糖葫芦，再一次引发了抢购的热潮。这冰糖葫芦的原材料并不是山楂，而是新鲜的时令水果，将其切成小块，裹上糖霜之后串起来，比用山楂做的冰糖葫芦更加的美味。这一种柳氏冰糖葫芦迅速的在庆安府城中打开了销路。有心人注意到，城中最早出现的冰糖葫芦也正是出自这些人之手，而他们的冰糖葫芦在口味上要比其他小贩的更胜一筹。这一种品牌效应使得之后纵然也有人效仿新式冰糖葫芦的做法，却也难以对柳氏冰糖葫芦形成威胁。那一张张憨厚老实的脸似乎已经成为了庆安府城中正品冰糖葫芦的标志。